你好，欢迎收听故事 FM， 我是艾哲，一个收集故事的人。在这里，我们用你的声音讲述你的故事。每周一、三、五，咱们不见不散。在中国的传统文化里，一直是喜谈生，忌谈死，死亡始终是一个难以正面言说的话题。我们今天这个故事的讲述者四喜是一位生活在天津的95后殡葬师。四喜大学毕业之后不久就从事了这个行业，到现在已经7年多的时间了，每一年他都要见证几百次生命的落幕。四喜的日常工作就是为这些逝者整理仪容，帮助他们踏上旅途的最后一程。每天面对形形色色的死亡和死者，四喜对生死的感受和我们有些不一样。大家好，我叫四喜，是一名95后的殡葬业从事者，到现在应该是7年多。因为我们家族就是干殡葬的，从小就接触这些东西，在我正式从事它的时候，我并没有什么忌讳，就是一直在这种家庭环境下面长大的，所以对这些东西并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他们都不知道我们家是干什么的，然后一直就是到后来我工作很久以后，我在葬礼上碰见了我们的同学，然后他们才知道，哦，原来你是干这个的呀。我没有去主动说过，我觉得没有这个东西，没有什么避讳的理由，但也没有什么可值得炫耀的吧。我就一直就是当做它是一份很普通的工作。我的这些前辈们，他们就会带我去一些逝者家里或者是灵堂这些地方，他们怎么做怎么做，然后我在边上刚开始是给打下手帮忙，然后慢慢的他们就成了辅助，然后我是主要的。第一次接触的逝者就是一个夏天，特别闷热，然后是夜里面差不多是前半夜吧，我接到电话，然后我师父说带我去医院，这个人是在医院里去世的，我们要去医院接人。这个逝者是一个40多岁的男人，我们是先到医院，到医院不就把人给拉到殡仪馆了吗？拉到殡仪馆之后，我们就在殡仪馆里面给人穿衣服，然后穿完衣服不就入棺。然后我就记得他妈妈说了一句话，就是哎呀他渴死了，他死了我们就省心了。当时因为他是我接的第一个客人吧，我就有点纳闷，我觉得40多岁的一个男人，他按理说应该是正值壮年的时候，而且他是心梗还是脑梗，是疾病突然去世的，按理说应该是家人应该是特别伤心才对，因为也是刚入行嘛，也不太敢问。等到第二天，就是大家相对来说都熟一点了，他妈就跟我说，哎呀他是在牌桌上接了个电话，然后出去在楼道里接电话的时候突发是脑出血，哎呀应该是不是脑梗就是心梗，就是在楼道里晕过去了，其实就死在那儿了。然后牌友就知道他出去打电话了，就等了他半天也没回来，就出去找他，一看他就倒在楼梯边上了，这牌友就给打120，救护车就给拉走了。然后他妈就说，你明白天津话什么叫臭狗屎吗？意思就是败家子儿，就是吃喝嫖赌样样都占，但是他就不好好过日子那种感觉。他就是饶着不挣钱，他还偷他妈妈的棺材本儿去赌钱，他特别好赌，因为总是赌钱嘛。他媳妇儿也跟他离婚了，然后呢他们有一个儿子，这个儿子就跟着这个爷爷奶奶，就等于跟着这个逝者的父母。然后他妈就说他死了我就省心了，他是之前跟我说的这些话我不太明白，可是当我知道这里面的前因后果的时候，我突然就觉得真的他死了之后他爸爸妈妈就解脱了。
虽然四喜说他只是把殡葬当成是一份非常普通的职业，但是对大多数人来说，一份每天为遗体梳妆打扮的工作听起来还是有很多不可思议之处。大家也的确会好奇殡葬师的日常工作流程是什么样的，又有哪些禁忌。如果这个人是在家里面去世的，如果120没有去的话，我们首先过去是要判断一下这个人是否已经死亡，这是第一步。如果我们确定了死了之后，我们就会拿盆拿那个毛巾，会给逝者擦一下身体，把身体擦干净，然后就准备穿衣服。在我们给穿衣服的时候，我们会告诉家属把客厅呀，包括屋里面的镜子之类的这些东西全都给蒙上，全都要盖上，然后把春节贴的这些春联呀之类的这些东西我们要撕掉，这是需要家属去办的，然后我们是负责穿衣服。等家属都弄完了这一系列的事儿，我们衣服也大概穿完了，然后我们会拉到殡仪馆。这个是从家里面去世的，然后呢还有一些是从医院去世的。从医院去世的呢，因为现在疫情原因吧，医院是不允许我们上去的，只能人把逝者推下来，所以我们需要把逝者拉到殡仪馆，然后给他们整理仪容穿衣服。就在殡仪馆给他们穿衣服的时候，就告诉一下家里头，如果要有人的话，就再告诉一下他们上一个流程，让他们把家里面的灯拉着了，把那些镜子蒙上，春联撕掉。灯要拉着了是因为怕有一些不干净的东西，所以我们要亮着灯，不能照镜子的原因是镜子会反射出一些不好东西。穿衣服的时候我们就是铺金盖银，铺红盖绿，然后左金右银，左三右四，就是这些东西。在灵堂不能吃大饼，不能吃面条，然后不可以议论逝者，不可以把眼泪掉到逝者身上，怕他带着眼泪走得不安心。针对的是非正常死亡意外的，像有些摔死的、砸死的、坠楼，或者说是一些车祸，重大型的车祸，这些是需要那个整容，其他的这些自然死亡的是完全没有必要整容的。他们的脸色都挺好看的，即使脸色不好看，在我们这边也尽量是不化妆整容的，就是尊重他最原始的表情、最原始的肤色，我们只是给梳洗一下，把头发梳梳，胡子刮刮。首先要尊重家属的意见，而且在这个我们这儿整容是非常昂贵的，他缺胳膊少腿，鼻子眼睛没了，然后我们需要去给他捏一些这些东西。如果说只是简简单单的刮个胡子、梳个理、理个头发的话，这个就很简单。然后如果说是因为重大事故呀，或者说他是重大意外去世的，导致他四肢五官不健全，这个价格就是非常昂贵的。有的家属并不能接受这个价格，我们就选择尊重他们。就像医院一样，不是进来的病人医院都是免费给救治的，他都要跟家属商量，你是选择继续救还是选择放弃，跟我们这其实一样的，救就是要花钱。我没有亲自补过，因为我不会，这些东西都是要老师傅去做，我们这些人根本就做不了，我们只是简简单单的给打打下手。其实真的没有什么特殊的感觉，就是觉得他们睡着了。在我工作的时候，我就是一个无情的机器人，给他们认认真真的梳洗打扮，但是不会掺杂任何感情。我们要自己调节自己内心，自己要控制自己的情绪。灵堂就像生和死的分界处，每天都上演着人间百态。从业至今，四喜接触过将近3000名逝者，也见证了太多让人唏嘘的生离死别。其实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吧，是一年春天，
也是夜里面，我们接到电话，然后过去拉人，他们家属自己在家给穿给逝者穿的衣服，就直接入棺了。当时跟过来的只有儿子儿媳妇儿和他妻子，这个逝者是一个老爷爷，80多岁，然后你想他妻子应该也得有70多岁80来岁嘛。到了殡仪馆之后，因为确实是已经凌晨12点以后了，差不多1-2点左右吧，我们都挺困的，就想着人也入厅了，入棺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去休息了。然后我跟他说第二天早晨我再早点过来，然后他们说行，就这样我们值夜班的就回去了。等到第二天早晨8点多我去上班的时候，我就发现那个厅里面儿子儿媳妇儿都不在，就只有那个老太太在。老太太把冰棺盖给打开了，然后给老爷子身上盖了好厚好厚的被子，然后就一直拿着小勺喂他牛奶。老爷爷当时人已经没了，然后他喂的那个牛奶，你想他也喝不下去呀、啊，不就是流的哪哪都是吗？然后干了就会结那种大片大片的那种痕迹。我一推门进去，然后我就发现他在棺材里面喂那个逝者吃喝东西，我当时就有点很不解，我说您在干什么呀？我跟他说您要把这个棺盖咱们要盖上了，您不能再这么打开了。我就记得老太太特别瘦，然后还挺黑的，她就坐在那个棺边上嘛，然后抬起头看着我，她那个眼神让我一辈子都忘不了，就是那种特别可怜诚恳的眼神看着我。她跟我说了一句，求求你让我再喂她点儿，她还有温度呢。我当时就是觉得很恐怖，我也不明白他是什么意思。我就是那一瞬间，我甚至觉得他是不是精神上面有问题，精神病呀。我说不行，咱们要把棺盖盖上了，老太太。可是他还是不同意，他说等我儿子来行吗？等我儿子来我一定盖上，他马上就到了。差不多等了有不到20分钟，10多分钟他儿子就回来了，然后看见棺盖打开了，然后就说那个您怎么把棺盖给打开了呀？然后他母亲就说你爸爸没死，他还有温度呢，我喂他东西他还吃呢。他儿子就看了我一眼说哎呀不好意思啊，我妈有阿尔兹海默症，他这个一会儿糊涂一会儿明白的，见谅啊，对不起，就一直给我们说好话。那个时候我知道了，哦，原来他就是老年痴呆呀。然后那个儿子就把老太太给哄出去了，我们就把那个被子呀什么的就给他清理干净了，然后把棺盖给他盖上了。然后等到再进来的时候，老太太就忘了这刚才发生的那些事儿，就很目光呆滞的坐在边上，她也不知道那个棺材里面的人是谁。然后不一会儿她就走出去了，站在门口，因为我们殡仪馆的东边是一所小学，那个时候小学的那个下课铃就响起来了，她就走出去了，站在灵堂的门口，他就跟他儿子说你爸爸怎么还没回来呀，他上哪儿了呀？他给我带入的一个感觉就是像一个妇女在跟儿子说你爸爸怎么下班还没回来呀，带入的是他年轻的时候儿子小的时候那种场景，特别温馨，就是妈妈在等着她丈夫回家，她做好了饭在等着丈夫回家的那种感觉。然后他儿子就哭了，然后就把他妈给扶进来了，扶进来的那一瞬间他好像又明白了，然后看着那个灵堂里面的照片，他就坐那说哦你爸没了呀，然后大家也就没再说话，他就是一阵糊涂一阵明白。然后后来这个儿媳妇儿就跟我说嘛，说那个哎呀他们家就是老头老太太特别恩爱这辈子，这个老太太患阿尔兹海默症已经很多年了，一直都是这个老头在伺候着，因为儿子儿媳妇儿又要上班又要照顾孩子，没有那么多时间去照顾老人。然后这个老头身体就还算挺硬朗的，就一直照顾着老婆，这老头就属于那种急性心梗突然间就去世了，都来不及抢救的那种。然后老太太一直都是受着老头的照顾，突然间
老头去世了，他就是有点接受不了，他也记不住之前发生了什么，导致他病情就是加重嘛。这儿媳妇就说，他们老两口子这辈子都就是自从这个媳妇儿嫁进来，就没看过他们两口子打架、拌嘴什么的都没有。这个公公特别让着婆婆，特别宠婆婆。然后当时我就觉得，在这种快节奏的生活里面吧，这么淳朴、这么真挚的爱情真的不多，太罕见了。在这个老头去世的五个多月后，这个老太太也跟着去世了。这个老太太身体绝对是没有问题的，她除了有阿尔兹海默症以外，她四肢呀什么的都没有问题，而且她也不吃药啥的，就是除了吃这治她这个病的药，她别的病也没有。因为老太太的葬礼也是我给主持的，他们家儿媳妇儿就说，自从老头走了之后，这个老太太的身体状况就一直不是特别好。明白的时候、清醒的时候就会哭，不清醒的时候呢，就像个无忧无虑的人一样。然后在这个老太太去世前一天，她抱着老头的照片儿，在睡梦里面没的。失去亲人，这是人类共有的不能承受之重。面对逝者家属撕心裂肺的哭泣，大多数情况下四喜都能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工作这么多年，只有一次四喜为逝者哭，即使事到今日，每每提及他还是会落泪。当我走进那个灵堂的时候，我真的是一视同仁，我不会掺杂有任何感情的话，只要走进去，我就是过去工作的，我就要把我自己的情绪控制好。我从业七八年，我只哭过一次，这些年我只哭过一次，这个也算是我认识的人吧。那天呀，中午刚回家吃饭，然后我一个格格就给我打电话说，那个让我准备一下，一会儿那个他现在去市里接他小姨子回来，说那个人不行了，回来办事儿，因为是认识嘛。然后我就跟他聊了几句，我说啊，你小姨子多大呀？他说21还是22。然后我说，哎呀，那怎么那么年轻就没了？他说那个啊，生孩子生死的，我就不相信，我觉得在21世纪生孩子能生死的真是不多了。然后等到差不多得有2个多小时了，然后他给我打电话说快到了，先回趟家，先让那个120先给那个拉家走，先就是从那个家那儿绕一圈，然后再拔管拉到殡仪馆。他婆婆呀还有他家人就也在那个救护车上。到了小区门口，然后就跟他说啊，你放心走吧，那个家里面的孩子什么的我给你照顾好了，这是他婆婆说的，就说家里的孩子我给你照顾好了，你放心吧，踏实的走吧。说完了呢就绕一圈，没几分钟就送到我们殡仪馆了。我说那个我给穿衣服吧，因为我们这儿穿衣服的全都是男的，就只有我一个女的，她又是个小女孩，我就动了一下恻隐之心。他们把人抬到停尸房，我就给他穿衣服。其实那个女孩特别瘦，但是她生完孩子那个身上是肿，就是又瘦又肿的感觉，她不是胖。我呢也没多想，我就还是给她把衣裳都穿完之后，我就让人给抬前面那个灵堂告别厅去了。然后我就到了前面那告别厅，我们就要把人入棺嘛。就在那入棺的时候，大家都在帮忙，他对象就突然像疯了一样，你知道吗？就往上扑，好几个男的拉他对象都拉不住。我当时真的觉得他一巴掌能把我给拍死，就很大很大的劲儿。我当时就下意识的往后躲了，
然后我就在边上嚷，我说你别闹，你要越这样闹的话，咱们下面的仪式就举行不了了，进行不了了。然后才安静下来，就跟我说一句，我看看他行吗？我说行，你可以看看。然后他就不闹了，然后走到棺边上，然后使劲的抠着那个棺，也不哭。然后我就觉得他就是想多看两眼，然后记住他媳妇儿这个样子，他就想印在脑海里。因为他岁数也不大，举行的仪式也没有很繁琐，然后就举行了一些简单的仪式。等到下午的时候呢，我们不就在那待着吗？他大姑姐什么的人都特别好，特别爱说话。那我就说，那人怎么还能生孩子能生死呢？然后他大姑姐就跟我说，嗨，你说这也都是命，他是剖腹产，第五天的时候就出院了。可是在这五天之内呢，他就说，哎呀，我脑袋疼，我脑袋怎么疼呢？他婆婆也没有在意，然后他婆婆也确实跟医生反映了这个情况，医生也没太在意，他婆婆可能就会觉得说，是不是生孩子的时候打麻药伤着脑子了，或者说是生孩子推出来的时候就着了风了，脑瓜子疼啊，脑袋疼，就是都没太在意。可是其实他就是有点脑出血的那个趋势了。等到第五天出院的时候，早晨出的院，等到晚上他就开始出汗，他就说他自己特别热，因为已经是九月下旬了，天儿不是很热了，没有很热，然后他就嚷嚷着要开空调，因为伺候月子嘛，是他大姑姐和他婆婆，他大姑姐就说，哎呀，现在不是开空调的时候，你那个开空调该招了月子病了啊，别开空调。然后就他就出汗，大姑姐就以为他低血糖了，还给了他吃块巧克力，吃完巧克力还是不行，他就要脱衣服。然后因为这小女孩她没有爸爸，后来她就有点低烧，她就说胡话了，就跟她爸爸对话，说什么乱七八糟的。然后他们家人就害怕了，就说，哎呀，这怎么还胡说八道上了呀，赶紧的送医院吧。那个时候已经是凌晨三四点钟了，到医院的时候，因为她低烧，急诊是不接的，只能给她送到发热门诊去观察。一直到核酸结果出来，大概是七点多，核酸结果出来他已经昏迷了，然后送到急诊，人就已经不行了，然后就赶紧去转院，转院到市里医院，其实半路上人就已经完了，只不过家属不就不死心吗，就一直求着救。等到救了两天吧，孩子第八天的时候他去世了。我听完了之后呀，我就感觉心里面挺不得劲儿的，就是有一种挺扎心的感觉，但是我还是出于职业素养嘛，我还是继续的就是我自己的本职工作。等到第二天早晨，我记得特别清楚，我就在门口坐着，他大姑姐就给我看孩子照片，因为那天刚好是孩子第八天，他就给我看照片，他说，你看这是我侄儿，耐着不耐人啊，啊，吃饱了就睡，特别听话。当我看见那个孩子第一眼的时候，我真是控制不住我自己，我那眼泪瞬间就流下来了，就像那个闸坏了一样，呼呼的流啊，往外。真的是第一次在逝者家属面前哭得这么惨，我就当时觉得我自己真是挺不专业的，我就还偷偷擦眼泪，可是我根本就控制不住。然后他就跟我说，你说他要在的话多好呀，就那一天你知道吗，我只要进灵堂，我看见他照片我就会哭，我看见他照片我就会哭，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有一方面是心疼他，但是我更多的方面是因为我心疼这个孩子。他不幸中的万幸就是他吃过妈妈的母乳，他是个有妈的孩子，这个真的就是从万分不幸里面找出来的唯一一丝丝慰藉吧。差不多有两个多月
两个多月，然后我带孩子，我带我们家孩子去万达玩，我看见了就是这个男孩他弟弟包弟他们一家三口也去那个游乐场玩，我们就问一下他哥跟孩子情况嘛，他说啊挺好的。我说孩子现在谁看着呢？他说我妈看着呢。我说哦，然后不就简单的寒暄了几句就分开了。我就看着他们一家三口越走越远的那个背景，因为他那个胞弟跟他哥哥长得特别像，他们是双胞胎嘛，我就看着他们离我越来越远的那个背影，我又哭了。我就觉得如果他没有去世的话，一年以后这个小朋友会走了，他们也会这么幸福的在一起，这个小朋友也会有这么快乐的童年，他有妈妈疼爱，有爸爸疼爱。就是因为我也作为母亲，所以我才会有这么大的感触。从事殡葬行业的这七年里，四喜其实已经很少会遇到这种让他控制不住情绪的事情了，而且平时无论是在工作中还是在四喜的生活当中，慢慢的他把很多事情都看得淡了。我们这行人都特别特别的佛系，对一些事儿我们从来都不会去很面红耳赤的去争去抢，就觉得人生带不来死带不去，这些东西我没有什么可争可抢的。我觉得当你看到这些寿终正寝的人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死的时候有儿女在身边还挺好的。当你看到这些意外的突然间就去世的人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死离你原来那么近，你就应该及时行乐。可能这句话怎么说呢，就觉得三观不太正吧，一个年轻人就应该积极向上特别的努力。但我就觉得其实有的时候吧，真的人生特别短暂，千万千万不要让自己留遗憾。我觉得你就简简单单的把自己把家庭照顾好就是最大的胜利了。你现在正在收听的是亲历者自述的声音节目故事 FM， 我是主播艾哲，本期节目由黄晨匡制作，声音设计杨帆，感谢你的收听，咱们下期再见。